现代台语版圣经哀歌第3章。我互上主受气会管刑罚，受尽苦痛。伊赶我入去黑暗，四面无光。伊一再下手拍我，规日无停。伊互我消散落肉，伊压制我的骨头。伊用悲惨包围我，用苦楚攻击我。伊互我住伫黑暗中，亲像已经死真久的人。伊用枪围困我，互我袂当逃脱。伊用真重的铜链甲我绑地。我哀求呼叫，伊毋听我的祈祷。伊用拍价的大石挡我的路，互我的路坎坷弯曲。伊亲像埋伏的熊，嘛亲像密地的狮，挺候要攻击我。伊逼我离开大路，甲我拆喙，放伫边仔。伊开弓，甲我当作红心射。伊用箭地内的箭射入我的心。我诚做万民的笑柄，因规暝规日做歌啼笑我。伊用苦菜强迫我食，用苦酒强迫我啉。伊用喙石仔磨断我的喙齿，用涂沙粉砍我。我的生活失去平安，我已经袂记得幸福是甚物。所以我讲，我的元气消失，毋敢阁期待上主解救我。回想我的痛苦甲流浪，亲像在食苦菜、啉苦酒。想起这个事，我的心震动郁卒。毋过，当我想起这件事，我就阁有盼望。上主的慈爱永远存在，伊的怜悯永袂断绝。逐早起换新，你的信息广大。我的心讲，上主是我一切福气的源头，所以我要仰望听候伊。信靠伊、找求伊的人，上主施恩予因。人着吞忍听候上主的救恩，因为这是好。人应该伫少年的时背伊的担，因为这是好。人着家己一个点点坐地，这是上主予伊的担。人应该面趴伫涂骹，安尼可能也有盼望。着固在人扒喙皮，忍受一切的凌辱。主袂永远去杀人。伊虽然予人忧愁，犹原会照伊丰盛的慈爱怜悯人。伊毋甘予人受苦，予人忧伤。所有受掠的，予人吞踏压制，主一定关怀。志愿者所属的人权受剥削，主一定关怀。人伫法庭受冤枉，主一定关怀。若毋是主的旨意，人兼会当有甚物成就？灾祸也是祝福，兼毋是出自志愿者的命令。人因为家己的罪受刑罚，有甚物通埋怨？咱着反省检讨家己的行为，活转归向上主。咱着向天顶的上帝诚心举手祈祷。阮犯罪悖逆，你无赦免阮。你发大受气，对入阮。你下手消灭阮，拢无留情。你
密伫目魂内底，阮的祈祷袂当透到你遐。你互阮诚侪坐待粪扫，伫万民中受气杀。阮所有的对敌拢大声攻击阮，阮拄着惊吓甲陷阱，经历死亡甲毁灭。为着同胞受毁灭，我的目屎亲像江河直直流，我的目屎直直流，流袂停。直到上主看顾，对天怜悯，看见城内妇女的遭遇，我的心非常痛苦。敌人无缘无故对入我，亲像在掠七鸟仔。因要互我死，活我迄落深坑，搁用石头踢掉坑口。水淹过我的头壳，我想我无命力。上主啊，我对深坑底求叫你的名。你捌听我的祈求，求你毋通塌目耳孔，毋听我喊救的声。我呼求的时，你有瓦困我，甲我讲毋免惊。主啊，你捌替我伸冤，赎回我的性命。上主啊，你有看见我受委屈，求你宣判我正直无罪。你知对敌安怎怨恨我，图谋要害我。上主啊，你有听见因来骂我，知影因害我的计谋。你听见我的对敌规日攻击我的话，甲因要陷害我的阴谋。你看，对早起到暗暝，因不时唱歌骗想我。上主啊，求你照因的行为报应因，求你互因心硬，甲因咒诅，求你发大受气对入因，甲因对上主你的地消灭。